记者翁子涵台北报道，黄小琥新专辑同名歌《未来》MV 请来老板陈子鸿跨刀演出，他手拿十字架交给倒卧在废弃物中的黄小琥，象征在音乐路上陈子鸿就是他的救世主。两人还有互看数秒的桥段，这也让陈子鸿相当难为情，差点笑场。黄小琥则笑说看到他就像看到自己的爸爸一样，颇有亲切感。MV 场景到中立某高楼大厦中的废墟取景，用了许多保鲜膜交错缠绕布置，地上还摆放许多废弃电线，营造末日氛围。其中一幕，导演还要黄小琥到没有任何栏杆的平台上对嘴，10几层楼高的强风直袭，不但把导演的帽子吹走，更让怕高的黄小琥不断蹲下，就怕一不小心坠落，心惊胆战之乎，整个人简直快变成风筝一样。谈到巨高的往事，黄小琥透露有一年到日本富士急高原乐园，因旅伴的怂恿，在不知情的状况下，竟搭上拥有金氏世界纪录认证、世界上最大倾斜角度的云霄飞车，轨道更是几近垂直，让他一下来就面色铁青，全身发抖，还被同行的伙伴吐槽怎么那么胆小。他笑说，这真的是我人生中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搭云霄飞车。黄小琥在高楼拍摄 MV， 喜欢音乐提供 MV， 邀来老板陈子鸿情意相挺，喜欢音乐提供。